你在这研究什么呢？这东西怎么有肉肉的味道？我想在这儿打个眼儿，可是在这儿打也可以。你觉得呢？我觉得这个能挺好吃。妈妈，指甲该剪了。你能不能好好点？这个眼儿到底打在哪儿？爸爸，你看看他吧，我哪会呀？你这不是对猫弹琴吗？你要不就打这儿吧，我帮你打，使劲打，你看行不行？你个逆子，这2天没收拾你，老毛病又犯了。